那要了解打呼这个问题，第一个我们要先从成因开始谈起。首先第一点是肥胖再来就是使用一些烟啊、酒啊，甚至一些安眠药物，会容易对我们上呼吸道的产生一些负面的影响。大家好，我是辅仁大学耳鼻喉科黄志强医师。今天要跟大家来聊聊打呼这件事。打呼这件事，我想大家都相当熟悉因为不管是亲友啊，或者是甚至自己本身，可能就有一些打呼的问题。那要了解打呼这个问题，第一个我们要先从成因开始谈起。这边是一个呼吸道的一个模型，我们可以看到呼吸道是由很多的肌肉所构成的一个结构。当人是清醒的状态下呢，因为肌肉有张力会让呼吸道维持一定程度的畅通，但因为很多原因，有些患者在睡着之后呢，肌肉张力降低之后，呼吸道会变得相对狭窄，而空气通过相对狭窄的呼吸道与组织摩擦产生震动，就会发出隆隆的鼾声，这个就是打呼的来源。那接下来我们来了解到哪些原因容易造成打呼。首先第一点是肥胖因为很直觉的肥胖的人在颈部的脂肪堆积较多，在睡着时候容易把呼吸道向内压缩造成呼吸道的狭窄。第二点是年纪较大的人，年纪较大的人因为很多因素造成肌肉张力降低，组织相对松弛，空气在经过这些组织时候容易产生摩擦，进而产生震动，而造成打呼的状况。再来就是使用一些烟啊、酒啊，甚至一些安眠药物那这些东西会容易对我们上呼吸道的不管黏膜、肌肉产生一些负面的影响也会比较容易打呼。再来就是一些我们整个头颈部的构造方面的问题例如说我们下巴后缩啊，或者是说有一些鼻中隔弯曲、鼻息肉，或者是说扁桃腺肥大，这些因素呢，都会容易造成上呼吸道某些部分特别狭窄，进而引起打呼的状况。您自己或者是另外一半有这些困扰的人呢，可以积极到医院寻求治疗。